中横横路里内的新南路三段，这处溪流可是昔日的中横八景之一石门滩阴。原本地理位置清幽，溪流的两侧有大石，恰似两片门。清澈的流水流过溪底的砾石，经过急弯处激荡出美妙铿锵的乐音，因此有石门滩阴的美名。可惜后来河流的上游处遭到建筑物遮掩，因此当地里长吕新辉就向政府争取，在一旁设置公园，纪念这个消失的地方文史景点。在那个青蛙谷啊，那石门滩阴上面又盖了一个房子，好，所以说把这个地貌整个都破坏掉。然后我就是一时就想起说啊，因为纪念这个石门滩阴啊，首先我就是啊，这边有那个环保局的用地啊，我就把它规划成啊，李芳燕市长的时候啊，帮助啊，把这个地方啊弄一个公园来纪念这个石门滩阴。里长在公园内设置了三面纪念石牌，上面就写着“谷口石门烟景容，滩阴昼夜西向东，问渠何事常缓急，流尽年华感不穷”的诗句。他认为石门滩阴是可以恢复以往的文史特色，重点在于已经受到上游垃圾掩埋场污染的水源可以进行分流处理，希望市政府能够予以协助。最简单的方式就是说啊，把那个垃圾场的那个污水弄一个下水道，把污水把它接到另外一个管线，然后排出去。那原有的那个山泉水啊，溪水，然后照着原本的那个路线啊，留在我们石门滩阴，让石门滩阴下面的有人下去参观，说以前这个啊，就是我们的景色之一。石门滩阴位居中横横路里内，里长说昔日景点还传说有两颗乳石，一颗是甜的，一颗是咸的，如何恢复以往的美景及文史特色，里长有心推动，也期盼市政府能注入资源改善污水，让铿锵流水再度谱出美妙的乐音。中嘉新闻卢秀娟、张怡勋新北市中横区采访报道。